就这19年以后啊，记住这个车，不管是 CT5还是 CT6，上回说15万公里左右响，话说早了，他这车8万多公里就出现了响声。你要不要听听？这玩意儿老明显了，就这响了。这10档的啊，从外形看，这跟8档的大差不差，但是该咋不咋的啊。这10档的配个马甲，有没有人知道这马甲它是干啥的？这小子啊，就是负责连接发动机和变速箱的，他把发动机的动力传递到变速箱里面去，然后通过这根轴刮到里头，一顿咯楞，后面这根轴出去。这小子犯病啊，一般就是出现抖动的情况，在8速上，这小子是通病。但是现在10档，因为是新出的嘛，还没发现它有什么问题，也有可能是公里数少，这个还有待检验呢。咱再看它这个油，它这个油是2天前刚换的，现在就已经是这个颜色、这个程度了。这10档跟8档跟9档一样的，这通用变速箱。这磨损的都挺严重啊，这车估计5万公里就得换变速箱油了。这个凯迪拉克啊，基本上全系车型都带油底壳的，换油的时候要把这个油底壳拆掉，因为它这个油底壳你看到了吗？它有一个变速箱油的溢流管，它这个车啊，这个变速箱没有设计放油螺丝，你光拧下面这个螺丝放油，只能放出来1/4的油，里面啊。还有2/4的油放不掉，剩下1/4的油在这个变速器里面，这个是放不掉的。重力换只能是把油底壳里面的油换掉，然后这个是变速箱的滤网，在换油的时候要把它换掉。快来，看不看这小子炸刺儿了？全都是磨出来的铁渣子。等会儿告诉你们这个铁渣子是从哪儿来的。它这是刚做的保养，新换的滤网，这滤网这个表面还是一层铁渣子。这个就是它这个变速箱的阀体，是控制换挡的。它这个里面磨损之后，磨出来的铁粉就容易搅到阀体里面。看这个一个一个圆的了吗？这里面走的都是阀芯儿。如果说不及时处理啊，这阀芯儿就容易磨了。磨了之后，这阀体啊就不好弄了，就危险了。哎呦我操，刮帮子了吗？这不看不看这嘎这丝儿？这是磨下来的。看看这个齿啊，看明白了吗？我去，来吧，主角登场了。还是你手法行啊！散架子了，轴承散架子了。哎呀，这不响，这才怪呢！怎么晃悠？废了，急了刚当的。看看这壳磨的，都磨成丝儿了都。设计师为了降噪，把这个齿的接触面给它设计成了斜齿，斜齿它就有一个推力，然后时间长啊，这个里面轴承弹珠太小了，轴承壁太薄了，时间长一推就给轴承推碎乎了。想单独买齿啊，没有配件卖，要么买个泵，要么买个变速箱，但是找我啊，必须搞定它，咱们自个儿做配件，把它从斜齿给它改成直齿。它之前这个齿轮还没有硬度，用的是最普通的材料，咱们用加强型的，一次性搞定，装上看看效果。这个齿的轴承啊，看看它的轴承内壁，它这个斜齿的推力，先是把这个轴承皮推坏，内外皮全坏了，里面磨的全都是麻点，推坏了之后，这个轴承它上下工作的时候就会有个量，然后越有量越推，越推越有量，越有量越推，越推越有量，到最后就推碎了。就咱们这个齿啊，它是直齿，它只有横向的力，它没有斜向推的力，就咋转啊，从这个常理来讲，它都不带把这个轴承推碎的。轴承不碎，应该它这个响的这个问题就解决了，就能解决它这个凯迪拉克10万公里一响的这个坎儿。就这次修完了，你先跑5000公里，然后因为给你换的齿轮都是新的嘛，它要互相之间有个摩擦。然后你先跑5000公里，先换一次，然后以后就每3万公里换一次。然后换油的时候看一下阀体这个位置，
你在换油的时候，它不得拆油底壳吗？嗯。这个位置是朝下的，这块你能看到的。它那个齿就装在这个位置，齿如果有磨损的话，这个位置会有铁屑，有铁屑了之后，这齿肯定就磨了，知道吧？你以后换油的时候也多观察观察。反正就是我们做这个配件，别的不敢保，就是目前来看啊，你跑个20万，差不多，啊。油好像还是有一点，但好像比之前要好开很多。我感觉怎么感觉坐着比之前猛呢？你开着感觉比之前有劲儿吗？有劲。起步的时候。它不是有这种声音吗？窗户关上听一下。确实有劲，抬头了。对，它抬头了。感觉抬头了。怎么样？还满意不？还可以，我觉得还挺好。开着感觉比之前有劲儿，那都抬头了，那发动机。好了，那算账吧。